介之推不言禄，左传。晋侯赏从王者，介之推不言禄，禄亦弗及。推曰：献公之子九人，为君在矣，惠怀无亲，外内弃之，天未绝尽，必将有主，主尽祀者非君而谁？天时至之，而二三子以为己利，不亦呜呼？窃人之财，犹未之道，况贪天之功以为己利乎？下益其罪，上赏其奸，上下相蒙，难与除矣。其母曰：何意求之？以死谁对？对曰：由而孝之，罪又甚焉，且出怨言，不识其实。其母曰：亦使知之，若何？对曰：言身之文也，身将隐，焉用文之？是求贤也。其母曰：能如是乎？与汝偕隐，遂隐而死。晋侯求之不获，以绵上为之田，曰：以至无过，且经善人。